正如节目主持人李正浩昨暝伫电视台录影录刷了后，甲女朋友赛车为停车场要离开，伫出口的所在，好一个穿乌衫的查甫人砸车，佮喷咸酒啊水，伊阵咧随离开。李正浩事后有验伤，提出告诉，嘛，即个讲即个查甫人早就有计划啊，警方已经调附近的即个监视器，要将即个人甲找出来。 穿乌衫的人哪行哪看手机啊，看起来真悠哉。严格其实，伫几分钟之前，伊才拄摕环境话水，甲政论节目的主持人李正浩攻击。警方派人去电视台，甲工作人员了解状况。调监视器，昨7点外，李正浩离开电视台时，去互一个青裙的查甫人喷环境话水攻击。这个连这个鸡皮疙都砸死了，好不好？可重点来了，回过头来谈大罢免。李正浩昨才对电视台录完节目，要离开的时去互攻击。 伊讲伊赛车载女朋友，当要离开停车场，向一个查甫人冲出来。虽然伊随打通啊，对方也是卡窗仔门，要甲伊理论。李正浩就甲窗仔门架落来，想要到后一秒，对方喷环境话水。伊调监视器了，发现对方敢若早就已经准备好要犯案。当天下午5点多，这名男子就已经在停车场出入口这边徘徊。一等到李正浩的车子出来，警示灯亮起，他立刻冲上前拦车，显然对李正浩的行踪早有掌握。 犯案之后，这名男子选择徒步逃离，不搭乘交通工具，疑似就是为了躲避警方追缉。李正浩事后也去病院验伤，到警察局报案提告。预谋利用辣椒水喷射他人的眼睛的话，造成他人伤害的情形，甚至有到皮肤有红肿的状况，可能都会构成伤害罪，最重可处5年以下的有期徒刑。这个穿乌衫查甫人无细致，将环境话水留伫车道，行故中路离开现场。警方也扩大调附近的监视器，继续追查这个查甫人的行踪甲伊的身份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